有空调吗？有空调吗？有空调不住。对，有空调不住。没空调我住啥？超男要一瓶3块的冰红茶，还有没有想评最佳屌丝的？谁说3块的？我要4块的。4块的 Pro 版，标准的屌丝饮料，多1块钱，多出500毫升。我大哥要7块5两升的。超男要冰红茶 Pro Max 版。今天晚上最佳屌丝我是当定了，多喝一点好了，5升的来1桶。5升的茉莉蜜茶。哦，茉莉蜜茶和冰红茶有什么区别呢？我喝一半再兑一半水，就是绿茶；再喝一半再兑水，就是茉莉清茶。一种饮料喝出3种饮料的口味，看来这次的最佳屌丝非3级莫属。乌鸦，看来你这次难办了。难办呀！我操，那就别办。乌鸦把桌子给我放下。慢慢吃。哎，果，你吃你的，别拿他的了。Here we go. OK， 蓝看不多来点。还是把我一起抓水母吧。Hi Siri. Nice to meet you. Can you speak English? 用日语怎么说？用日语 Nice to meet you. Can you speak English? 这么说。
Nice to meet you. Can you speak English? よし。